带，这个带都偏重，这短横也偏重，竖画也偏，这个也是偏重，这圆径也略重，哦，所以他的字有时候整个都偏重，有时候整个偏轻，是他本意呢，还是石头的影响，还是踏出来的影响，这都有可能。那你自己相信你自己的就好，你想写什么样就写什么样。竖。点点就是侧，就是斜斜的样子。那这里是写的比较受劲，这个竖啊比较特别，是它把那个下面裂弧点啊，还真的写成火啊。这种写法戏很多了，裂弧点真的写成火，反正它就裂弧点嘛，裂弧点就是火嘛。撇短，然后捺长啊，它超爱表现它的捺的。这里应该是残掉的哈，所以感觉呢，笔画跟笔画中间略有侵蚀掉的效果。好，竖画向中间集中哈，这里看起来都瘦一点，点依旧饱满，中间两个点通常会稍微小一点，但是有点带动的动作。五。向左，向右，轻，这边的超看起来都超轻的啦，就是说超轻的。那在很多很重的笔画里面，加一些比较轻的字，其实这样视觉效果会觉得它的整个画面的活泼性就提高了。所以真的不要看到颜真卿就拼命的死按哦。那刚才那个字是轻的，现在这个字就全部都比较偏重，尤其在竖画部分，所以看得出来，它字明明就在上下，所以它在做粗细变化的时候，公式化并不强，有时候就很细，有时候很粗。所以从原帖可以证明，其实这伟大的书法家都有些过人之处啊。那其实我们在写颜真卿，到最后的其实就是公式化的，细到粗到细，公式化以后，其实它就被你写差了。非，竖万重，粗到细，粗到细，粗到细，这略有点弧度，一个直，一个有弧度。那后面看不到的话，沿着它这细到粗，粗到细，那到最后稍微重一点，这里看起来有骨头。